我吃不下，睡不着，想了很久，我们还是分手吧。我要联系我妈她。还给我下片。你也没人要。你看我行吗？不好意思，我来晚了，累死了。今天跑了好多单。哎，这是漱口水啊。我也渴了，麻烦快点上菜吧。对不起，我给你丢人了。怎么会？干嘛呢？我把水管修好了。以后这种事儿我来就好了。来，看我给你买的生日礼物。不对，今天我生日。那等我给你买双新球鞋。你是我女朋友。这是我送你的生日礼物，没必要急着还我人情。那这个月房租我多一点。你真不回家过年啊？我节假日加班有3倍工资呢，再说回去的车票也不便宜。我给你订。不用，赶紧的，飞机来不及了。喂，妈，航班取消了。过段时间我再回去看你啊。哎，你好，请问值班的人在哪边？公司没人值班啊。小海和我说过年不回家是在这儿。啊，你不知道小海的情况吗？你怎么，我就回来拿点东西，正好回去值班呢。你还想骗我到什么时候？你别不要我，我会听话的，妈。乖，妈以后会来接你的。吵死了，倒霉玩意儿，大晚上你不让消停。对不起，舅妈，我会写情书。喂，舅妈，这个月钱我打过去了。你这情书到了，没事少打电话。我不是故意瞒你的，钱不行。所以你就这么费尽心机，为了不被抛弃讨巧卖乖？你有为了自己活过吗？别把所有人都推远，还说自己没人爱。接着刷呀。其实你早该这样发泄出来了，每天在意别人的感受多累啊。以后在我这里，你不用乖巧懂事，不用担心随时被抛弃。我喜欢的就是最真实的，这里就是我们的家。我没买到戒指，你看这个行吗？有没有人也想成长的是在成